谁想试试吗？ 雷蒙伯爵，你儿子现在认出甘多夫大师了吗？ 甘多夫是一位值得尊敬的大师，我不会做出玷污他名声的事。让一个父亲做这样的决定，太残忍了。 这是我的决定。既然你回答不了我的问题，那就让我告诉你答案。现在，不要再犹豫了。啊！ 真是个白痴，你就不用这么为难了吧？我不恨你。杜威罗林。 背叛了家族，欺骗了魔法公会，亵渎了甘多夫大师。我现在宣布，从今天开始，将他逐出罗林家族。他犯过的所有罪过，都与罗林家族无关。